首先第一个是拼焊铜嘴、外角铜嘴、送丝铜嘴、切割铜嘴、铜嘴固定轴、防飞件外角送丝铜嘴、防飞件送丝铜嘴、防飞件外角铜嘴、防飞件小坡口送丝铜嘴、防飞件固定轴。接下来给大家演示焊接铜嘴的应用。这是我们的拼焊，接下来是外角铜嘴。这是我们的送丝铜嘴。这是我们的切割铜嘴。这是我们的防飞件外角铜嘴。这是我们的防飞件送丝铜嘴。这是防飞件外角送丝铜嘴。这是我们的防飞件小坡口送丝铜嘴。